來鄉親啊，繼續來看國立公共資訊圖書館、甲自行車文化探索館聯手辦活動，要讓民眾了解自行車的奧妙。國主導館長體驗騎鐵馬，行步會當看到轉速。為着讓民眾了解鐵馬無同款的所在，國主導和自行車文化探索館頭一擺來合作展覽。當然，自行車也是已經融入我們的生活跟文化，在騎乘的過程中哦，大家享受着掌握自己的方向。無共在一個車架下動力嘛無同款。小林徑大世界特展由自行車文化探索館規劃展覽，邀請高級自行車的產業生理盤，小解產業核心技術和零組件，讓民眾明白自行車工藝水。能夠真正能夠在現場上面可以看到、摸到、感覺到整個台灣自行車產業的用心，能夠看到自行車這樣子的一個進步。展覽的時間舉辦到6月底，邀請民眾來這行大參訪。你好，我是宋彥明。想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緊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